台语诗芳水百合，作者陈洁民。准备芳水百合，大风雅气的姿态，优美的清香，散开伫空气中，像阿母的叮咛，一直存在。充满伫我的脑海，自细汉，阿母对阮的教示，遐济录古说过的交代，伫失智了后，阿母家己已经放袂记。我对济年的记忆内底，将资料豆豆仔调出来。搁甲害互阿母，讲互阿母知，伊真惊喜，问讲你哪会捌遮济？我讲拢是较早阿母教我的。阿母欢喜甲笑微微，笑声传过来。芳水百合的香味。